敲敲这身装扮，这种阵仗，前有黑人保镖开道，后有电视台记者跟拍，到底是哪个明星团体驾到？认识认识，我一时想不起来了，那个什么 B，哦对对对对对，就他是他。XO Big Bang，Big Bang，权志龙，就是那个男团，你不认识吗？就特别帅。有人尴尬想不出名字，有人一口咬定是韩国天团 Big Bang， 还能当场哼起歌来。明星出没当然引起众人好奇围观，纷纷拿起手机狂拍照，甚至不管三七二十一，直接冲向前去抢合拍。来迪斯玩，迪斯玩。但尴尬的是，这四名成员龙喜 gay， 他们假扮 Big Bang 在大陆街头逛大街，不知情的粉丝将整个商圈挤得水泄不通，连他们自己都吓一跳。哇，好多人，真的，太多太多。Alright guys, we're in the car. It's crazy.I even lost my Korean accent. 其实这个恶搞团体去年就耍过大家一次，这回故技重施，粉丝照样上当，也再度引发盲目追星的热议。记者综合报道。